日前，人气偶像胡歌、刘诗诗携手为某网游做代言。别看两人戏演得好，说起玩游戏也不赖，特别是胡歌，小时候还曾因为玩游戏被爸妈打。现场两人也一起回忆起小时候玩游戏的场景，就老是偷偷的那个，趁爸妈不在的下班之前，然后就玩那么一个小时，然后得赶着他们下班回家之前，就还得把这个游戏机收起来。然后那个时候呢，我妈妈也特别那个什么，她会去摸一下电视机，她就知道我有没有偷偷玩。所以呢，我还要做很多的措施，就是那个把毛巾浸在那个凉水里，然后给电视机降温。小时候就是有经常，暑假的时候特别容易挨打。因为我有时候一玩游戏就不睡觉。小的时候可能玩魂斗罗，然后、对，然后我会让我爸帮我调成30条命的那一种，然后有无限续命功能的。为了代言游戏，相识多年的刘诗诗和胡歌首次饰演情侣。而最近董洁和潘粤明离婚的消息被传得沸沸扬扬，昔日的金童玉女如今闹掰，让很多人高呼不再相信爱情。而这对刚刚扮演完情侣的刘诗诗和胡歌，不知是否还相信爱情呢？今天下雨了，但是我还是相信明天会有太阳。